欢迎回到我的频道。那今天呢，要跟大家分享什么呢？是我最爱的淘宝开箱，而且这衣服真的是超便宜、超佛心 ，CP 值超高，每一件衣服绝对不超过300块。你看，满满的一堆，真的是一大堆。好，那如果有兴趣的话呢，就继续看下去喽。那我们废话不多说，马上开始。那第一套呢，就是我身上这一套上衣跟裤子。那上衣的话呢，它是短版的，然后近看给大家看一下，它是属于就是有点点像类针织这样子，它是棉的，非常的舒服，而且弹性也是非常的好。然后整件呢，就是做这样子印花英文字母，然后旁边呢有一个很小心机的一个小开叉，这边是没有的。好，那短的这个程度呢，我身高是155，所以它短的一个程度就大概是我肚脐上的一个程度，远看给大家看一下，就是这样子，很好看。这件上衣很舒服，而且它的弹性非常的大。好，那裤子的话呢是牛仔裤，它是属于这种比较修饰你身材的，因为我屁股比较大，然后我的大腿根部也是属于比较粗一点的，那这一件就非常好的遮掉我身材比较不好的一个缺点的部分，穿起来真的超显瘦。而且它的裤头啊，给大家近看一下，它的裤头是有做设计的，看到吗？它这个旁边这两边是可以打开，就是让你可以稍微就是再做调整，然后这个地方是可以拉开的，两边都有这样子。然后我就是它就是一个扣子，这件牛仔裤不到300块，真的超便宜。那整套搭起来就是这样子的一个感觉。好，然后呢，下一件衣服呢是，下一件衣服就是有买了类似像衬衫的一个部分，就是有一些场合，比较正式的场合啊，或者是就是通勤啊、上班啊等等都可以穿的一件衬衫，很一般的衬衫，那它可以当外套，然后你也可以就是直接当一个衬衫、西装衬衫可以穿。那它的质量真的也是非常的好，不过呢，它这个质量是属于会皱的一个材质，就是可能还是要稍微熨烫，然后会有一点点透肤，比较薄，然后有点透肤，它是属于棉质的，但是质感摸起来真的非常的好。那它是长袖的，是我把它卷起来，就是我都会随意的卷，就是让人家感觉看起来比较休闲的部分。那如果你要整个放下来，当然也是可以的。那整个穿起来的版型，那如果说你要扣起来的话，就是这样子。好，那这一件呢，可能有点透，就是说女生内衣的话，可能要穿一点就是肤色啦，或者是比较没有那么明显的颜色。第二件，这个，好，这应该算是第三件了。好，下一件呢就是外套，这个呢算是西装外套，然后它真的是质感超好，超百搭的。你如果下面不搭牛仔裤的话，你就是搭一个比较休闲有版型的一个裤子，也是很好搭，是不是很好看？这一件这样子西装外套，短版西装外套不到300块台币，真的很便宜。这个如果在韩式店啊，这个一件也要800-900块，上千块一件，不到300，而且它的质感非常的好，它是属于不容易皱的，所以呢，其实就是挂在这个保存也很好保存，你就是挂在你的衣柜里面就 OK 了，也不用特别的烫它。然后它这边有一个小小的扣子可以扣起来，那扣起来的样子就是这样。我个人是觉得扣起来看起来是还好啦，我比较喜欢打开就是当一个休闲的外套。这个 CP 值超高的，它一个细节的部分做的真的是非常的好，都没有线头。大家如果在找西装的短版外套的话，可以去看看。好，那我们就下一件。这一件的话也是一件外套，那它是属于比较有个性有版型的外套，大家看一下是不是它穿起来超好看。但是呢，它有一个缺点，就是很容易皱，有没有？它就是你洗过啊，或者是你就放在那边的话，它就是会皱巴巴的。然后吊着的话，如果说你跟其他衣服压在一起，它也是就是皱的，就是你看叫凹江彩乌尔。对，所以我觉得这是它的缺点，但是因为它价格就是摆在这边不到300，所以你就是不要太要求它的品质。然后这一件还有一个缺点，就是它的一个细节啊，没有做得很好，就是它旁这个收边的一个部分，这边它的收边的部分，我对个焦给大家看一下，有没有这个收边的部分不是很好啊，就是会有点点毛毛的，然后有一些线头的部分。
大家就是斟酌嘛，但是因为我觉得它版型真的好看，所以就是稍微整理一下还是是很不错的。好，那下一件，下一件的话呢就是这个运动的一个长裤，这件真的是超好看，而且它的裤头啊它是可以就是缩，把它缩起来的，就是说你可以把它缩成这样子，看到吗？那缩起来的一个效果，缩起来的效果就是这样子的，是不是超好看的？这一件也不到300块，而且重点是它不是很透哦。其实我刚刚有点担心，因为我里面穿的其实是黑色的小裤裤，但是它其实没有很透，所以这个如果说你如果担心的话，只要不要穿深色的内裤，应该就是都还 OK 的问题。然后这样子穿出门，它有一个运动风格就出来了，是不是很好看？然后它的一个裤头的部分呢、啊，它就是有一个这个绑带，这个绑带也是可以伸缩使用的。然后它的没有，它的这边还有做一个纤维的一个处理，收边的处理，它并不是说就是简单的两条线，所以我觉得这样子的一个价格跟一个 CP 值，赞！我们下一件，下一件呢也是一件裤子。它是属于比较贴身的一个裤子，那这一件白色的裤子我觉得也很好看，但是我觉得可以再买大一点点，我是买26号，因为它是那种就是23、24、25、26这种尺寸再去分的，所以你可以稍微看一下你的原本的裤子是什么型号，是什么码，然后你再去挑会比较准，然后还有客服可以做询问，所以也是 OK。 那这一件呢也是不会透哦，因为我里面也是穿深色的小裤裤，它其实不太会透，那就是很好看，这个裤子也不到300块台币，是不是很棒？然后它我买的是9分裤，所以穿起来呢大概是这个长度，然后我记得它好像还有7分裤，所以看大家的需求可以去购买。它这一件呢就是细节在这边给大家看一下，它就是属于它也不应该算是白色牛仔，但是它比一般白色牛仔都还要有弹性，它是算是这种就是弹力裤的一个材质，所以我觉得就即使你的尺码有点点不太对，但是你如果说稍微掂一下它还是可以的，它是很有弹性的，所以我觉得这件裤子很赞，我还考虑要买它其他的颜色可以去看看。那我们下一件，那这一件呢是一个高腰的牛仔裙，然后它这边做一个小小的心机，就是有一点就是有一个开叉，高的开叉，但是也不至于说你会曝光的一个程度，所以我觉得这件很不错。但是呢我有点它这个尺寸有点小，它的弹性基本上是没什么弹性可言，所以我觉得这个对于我尺寸买小了，穿的时候不太好穿，那基本上我觉得这个材质啊舒适度是很不错的，近看给大家看一下牛仔裙的一个细节呢，是这样子的，它的细节收边也是非常的好，但是它完全没有弹性哦，所以大家在购买的时候就是要特别注意一下，尺码要选对，我觉得宁可选大一码，因为像我这个尺码就选小了，所以在穿的时候真的是非常难穿。那我觉得说如果你我觉得选大一码，然后再稍微系一下皮带，我觉得就非常的 OK， 所以我考虑是不是要再把它买大一件，因为穿起来真的很背，真的是很紧，有点会喘不过气的感觉，而且它穿上来的时候，因为我们骨盆会比较卡比较大嘛，那骨盆的角度比较大，它会有点卡住，就是你要很用力的拉上来才有办法，有点吃力。好，那这件呢整体起来呢穿起来就是这样子的，很好看，超喜欢这一件的，我觉得呢还可以再买，就是买比你平常穿的 size 再大一号，我觉得应该会比较刚好。那如果说腰的地方有点松，就是稍微系一下皮带也是很好看，然后穿一个稍微再更短一点的一个短版上衣，这样就很好看了。好，下一件，好，然后下一套呢是这样子的一套，也是穿起来是非常休闲的一套衣服。那它上半身跟下半身呢是分开卖的，也就是说两个这样子加起来才500块台币左右吧，就是这样子一套加起来，这样子也是很便宜。那如果说你要单买上衣或者是单买裤子都是 OK 的。然后衣服的细节呢它是非常就是棉质，然后有一点点也是有一点点条纹，有没有，就是细看，那它这个棉质非常的舒服，那它的细节处理呢做得非常的好，所以我觉得这套这样子一个上衣不到300块也是很值得买，而且它还可以分开买。然后帽子它一个帽子它是属于做帽T的一个设计，
然后这两条带子，它这个有一些便宜的衣服啊，它就是这种绑线，这种绑带，它会处理的比较粗糙一点，但是它完全不会，它这个地方它不会虚虚的哦，虽然感觉看起来好像也是这样子剪断而已，但是它这个地方它不太会虚掉，所以我觉得它整个就是摸起来材质也是很不错的。裤子的细节呢，给大家看一下，但是裤子是细节哦，就有点弱，有没有？虽然这个衣服我有下水洗过，但是洗过一次它就变成这样子，应该也不至于吧？但是它就是这样了，所以就是说你要把它抽掉也是可以啦。但是我觉得就你们自己看咯，我是觉得裤子的话，这两条线我就不是很满意，但是整体的这个材质啊，还是非常舒服，跟衣服的上衣的材质完全一模一样。你看，它是非常就是非常 Q 弹，而且也是有一点点弹性，弹性不会说很大，但它就是微微的有一点。像这个啊，我也是觉得我自己买小了，觉得这一件呢、啊、买大一点，就是穿比较宽松的会比较好看。那我就按照我的尺寸买，因为它的照片上面看起来穿起来是宽松的，所以我就按照我的尺码拿。结果我发现太合身了，我觉得如果说就是你买宽松一点，应该会也会比较好看。它整体看起来就是这样子。大致上来讲呢，我觉得这次的购物经验，我觉得是非常不错，而且真的是很便宜，大部分 CP 值都很高，除了就是这一套的裤子，就那个线头唯一的不足以外，我觉得基本上这个材质摸起来真的都很舒服。好，那如果说呢有持续在观望要买淘宝的服饰的人，不知道买哪一家，那希望我的影片呢就有帮助到你，因为这几件的 CP 值都超高。那我详细的链接呢我都会放在我的资讯栏，那有兴趣的话呢就可以按链接进去自己逛一下浏览一下啊。那就希望大家喜欢我今天的影片，那我们就下次见喽，拜拜。It's the most beautiful time of the year. Lights fill the streets, spreading so much cheer.